炎炎夏日，青春律动。你想挑战说唱吗？五位说唱歌手三轮比拼，激烈竞争，评选出说唱冠军。袁维，因为我很喜欢音乐。退赛还来得抓住。赵海生，我感觉我上了一档相亲节目。李思雅，推崇我们中国文化。马玉倩，我就是金子，我就在这儿闪闪发光。申哲琪，坚持我自己的爱好，打造完整的 rap star。黄金100秒。不解开中国云层，迟早就无下龙腾。我擅长打破平衡，说唱我形象全能。对，唱了是你，哎，就跟随这节拍，镜子送你发光，这最好的时代。跟着节奏，随着梦想，全力有掌控。看过别人现场，上台挑战自我，眼睛张亮，最后的胜利就在前方。我就要金光闪闪，金光闪闪，金光闪闪亮，是金子就会发光，有梦想就灿烂绽放。金光闪闪，金光闪闪，舞台闪闪亮，这就是你的主场，请你闪亮登场，绽放耀眼光芒。挑战自己，黄金舞台捧出精彩，一起喊出我们的口号，是金子总会发光。亲爱的现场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你现在正在收看的是黄金100秒，欢迎各位。谢谢大家。亲爱的，我们现场的20位黄金观众，今天的又又又 MC 杨帆还有维尼娜，我们的开场说唱说的怎么样？掌声告诉我们。这个说唱累死我了。为什么黄金一百秒今天的开场，我们的主题曲变了呢？又换了一个说唱的方式呢？因为今天来到我们现场黄金一百秒挑战的，全部是和杨帆维尼娜一样优秀的各位说唱的歌手，90后00后说唱歌手，没错，年纪最大的比我小12岁。而且这一期啊，我们当然要改一下比赛规则，要有一个非常激烈的竞争才可以。没错，今天的5位优秀的说唱歌手来到我们的黄金100秒，将会通过3轮的比拼，最终评选出本期黄金100秒的说唱冠军。耶，第一轮比拼的名字叫抢占先机。抢占先机规则很简单，所有的选手登台要根据我们黄金100秒这个主题进行创作并演唱，然后呢，我们现场的观众给出的分数的高低将直接决定5位选手下一轮的出场顺序，这个对于第二轮的比拼尤为重要。没错，赶紧邀请我们今天的第一位选手00后的袁维抢占先机。一百秒钟，生活外面在不停流动，感觉到担子在不停变重，像大乒乓，没办法预测是天还是动，紧张的情绪扑面来的压不得重，我还年轻，我不能喊痛，拨开了荆棘钻出了洞，成长的过程像是驾驶的飞机，既然不在乎这结果，那不如就放松点享受这飞翼，把所有的道理到底会有谁听，时间是唯一的标准，拿出了剑，我大声着坚定，也许我不停地追，请允许我不停地追，一样的梦我去追， Please don't waste my time， 这一百秒 is my time、yeah、无法控制住我这个心，把年轻当作木材，我们一起来燃烧梦吧，点燃之后我想起飞，我立刻就起飞、yeah、好听，掌声欢迎00后袁维。黑怕的黑怕的黑怕的，对对对，这个00后和80后最大区别，你看就是衣服都穿西装，这个尺寸还是不太一样的。
我今天是特意啊，穿上这身我就是为了年轻打扮，看起来更像说唱歌手，特意让服装师给我挑一下大号的西服，结果这号还是穿小了。刚才是袁伟给我们带来的根据黄金一百秒创作的说唱，不知道大家喜不喜欢？来吧，有请我们现场的20位黄金观众，3、2、1，投票。谢谢谢谢。我看刚才我们的黄金观众看的是蛮投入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啊，就在我们舞台前方的那个侧面，其实是有袁伟创作的黄金一百秒主题的他歌词的大意。当然其实今天袁伟来挑战我们这个黄金一百秒的现场，就是蛮有这个挑战意义的。你看这里边年纪最大的大叔，您是几零后？50后。50后。您孩子是几零后？80后。80后，就是孩子都比你大。所以我就想问说，大叔您能欣赏得来刚才袁伟的这种说唱吗？反正实话实说没关系。不是，欣赏都欣赏来了，就是没听懂啊，说得太快。既然不在乎这结果，那不如就放松点，享受这飞跃。说得太快。袁伟可以把你创作的最关键的几个核心词给大家讲一下。我刚开始创作这首歌的时候嘛，就是想着一个是黄金，一个是100秒。100秒我就想的是我手上的表它在一直催促我往前跑的那种感觉，所以我就是手上的腕表在不停的动嘛，就是感受那种紧张的感觉，而且黄金又是一个宝藏，我要去追寻它的一个感觉，所以是一首我觉得比较有冲劲的歌吧。嗯哼。而且它有一个歌词，我就听到那个歌词特别触动我，说我还年轻不能喊疼，是吗？是这一句？对，我就觉得能看到00后的那种拼劲儿和那种激情，那种对生活的渴望。袁伟唱得很好啊，会让我觉得他是学音乐出身，但是我看了一下这个资料，现在呢就读于北京电影学院戏剧影视文学专业，哦，所以说唱是你的爱好，对吗？现在我想要把它当成职业，往这个方向发展。那你的言外之意就要放弃你的本专业，放弃这个影视方面的发展了？其实也不是了，现在不是都讲斜杠青年，嗯哼，多方向都发展一下。但你讲要把说唱作为你的职业了？对，是主业。主业。对，因为我很喜欢音乐。嗯哼。就从小就开始对这个东西挺感兴趣的，所以就现在终于有一个机会能让我把它变成现实，我觉得还我要去抓住它，就像这首歌唱的一样。哎，你之前在家有看过黄金一百秒吗？看过。嗯哼。就是我爸老看，我在家的时候。所以你今天这个比赛就是参加黄金一百秒，就最大的意义是老爸可以看到，对吧？很帅啊，就是家里人可以看到我上电视的感觉。对啊，就是我有什么面子。哎，那你作为说唱歌手可以就说唱的方式跟老爸打招呼啊，可以吗？问候一下，嘿，老爸你好，耶。跟父母说两句。我来了，你看到我了。我真的现在怀疑一会儿你怎么办呢？我也在怀疑。给今天自己有预期吗？我要拿到什么样的成绩？冠军。那能是啥呀？孩子你非常棒。而且其实说实话，虽然他这个说唱速度是很快的，但是其实我很喜欢他后面的部分，因为他有旋律在里面。嗯，那个旋律还是蛮好听的。我比较擅长做这些东西吧。这样你要不要听我一句劝？嗯，说唱不一定适合你，我们下一期黄金一百秒搞一个流行歌手大赛。你别听他，要不参加下一期，给你挖坑。我跟你说，现在退赛还来得及。别呀、啊、别、哦、来都来了。袁伟在我们抢占先机环节当中呢，已经根据我们的主题黄金一百秒创作演唱完毕。在这个回合当中，他的分数如何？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85分。谢谢谢谢，还不错啊！而且我负责任的讲，目前5位选手当中，你的分数最高，排在第一名。好，这还用说吗？加油，请到场下暂时休息。好，谢谢谢谢，一会儿见喽，加油。谢谢谢谢。赶紧邀请下一位选手，00后的赵海生抢占先机。Yeah，Let's go. Shout out to my bros, you know. I feel like wasting my life for you.
哒哒哒哒哒哒哒，还期待看不到未来的雨。Let's go, hands up。你像是春天的风恰好把我吹到，转场的焦点挂着空姐般的微笑，为了你任何事情我都可以推掉，这感觉微妙，轻而易举会被我追到，是目的性的阴谋，感受倔强的金牛，有你的任何地方都会叫做快乐星球，这就是命，为你得了病，心跳不安静坚定，我就是说着圈的那股清流。你说我肚子很胖可以当做暖手袋，厨艺很一般但是还有两个拿手菜，最喜欢我的歌曲名字叫做蓝狗带，但是我不想说唱才是连接你我的纽带，你不知道有时我也很颓废，想逗你笑带有一大堆累赘，假装低调心里期待着回馈，房间的美乐蒂还有粉色的玫瑰 Girl 想到你心跳就会加速了，准备好你喜欢的花束，手上的情感奔赴不需要去加固，我每一个坏心思都会被你精准加注，是灵魂互相吸引所以才会放了电，不管是什么游戏你想玩就上个线，你说太晚了而我觉得时间还好，因为这是属于我们的黄金一百秒。谢谢，掌声欢迎零零后赵海生。呦呦呦呦呦，你好。我都背了这样这样耶、yeah. 忘了这个意思，对，忘了这个，直接会直接往上撞，有点碰瓷儿的意思了。来，海生跟大家打个招呼。Hello， 大家好，我叫赵海生，然后也可以叫我懒惰，也可以叫我朵朵，也可以叫我任何你们想叫的。好，根据我们的主题黄金一百秒，创作并进行了现场的说唱，大家喜不喜欢？三二一，请投票。哇哦！投票结束。在这我们可以稍微普及一下，海生你知道吗？说唱的来源，这个是起源于国外的一种文化，就是关于梦想，关于信仰的东西。因为本身我做说唱也已经三四年了，所以我的歌大部分，其实这种情歌很少，大部分都是一些关于梦想的东西。因为其实不是所有的孩子都是有天赋的，大部分还是像我这样平平常常的人，但是我觉得说唱给了我们实现梦想的权利。我可以五音不全，我也可以身材不好，但是我可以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我可以追求我自己的梦想。其实可能对于我们普通的观众来讲啊，我们不关心它起源于哪里，它来自哪里，但是我要听歌的过程当中我要有共鸣，在你的抒发情感的时候要感到激动，我觉得这一点我们做到了。大家我相信从现场大家的这个身体的语言，你们的表情我看到了，有被海生刚才他的表演所感动到，感染到了。知道为什么吗？就是他一唱你会觉得很激动，因为他本身很有实力，之前他也在一个著名的比赛的一个节目当中啊，他是冠军。所以他会有感染力。我可以问问吗？海生给我们根据这个主题创作的表演，为什么会有很多情歌的部分加入其中？因为我也想了很多的题目在里面，比如说关于我的梦想，关于我的年纪啊，或者关于我未来啊，就是可能我会遇到很多像这种黄金一百秒的选择的时期，可能对我来说重要的时间，但是我想把它留给我爱的人，那我爱的人就是亲情友情，这次我选择了爱情。你看就为什么我们问这个话题，就因为我们一般选手上台之前我就对这种故事比较感兴趣。我们这个故事应该从哪一年开始讲起呢？事实上它并没有什么故事，我把所有爱我的人想象成了这首情歌的女主角。它有一个具体的对象吗？没有具体的对象，只能说这首歌是憧憬未来吧。所以就是我感觉我上了一档相亲节目了，是吧？哎，我也挺好奇啊，我说海生唱得那么好，还之前拿过这个说唱比赛的冠军，但我看了一下你也好像不是学音乐出身的，对吗？对，我也不是学音乐出身的，所以那个时候没有想到自己有一天走上说唱的这个道路。对，我做说唱其实跟我的家庭有很多的原因，偶然之间我听到了一首像是在写我自己的歌，然后我就觉得我自己也有经历过的这么多的坎坷磨难，然后我不如把它写出来告诉其他的人，即使你再困难，那你也要坚持下去自己的梦想。对，但你觉得说唱和其他的那种演唱的表达方式最大的区别是什么？或者说你坚定要走这条路最重要的原因是什么？因为我觉得说唱更容易轻松地让很多的人感受到你的情绪，你是带着爱还是带着恨，还是带着你的梦想，还是带着那份坚定，我觉得可以直接表达给任何人。可能我不懂乐理，可能我也没有专业学过说唱，但是我知道所有好的作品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共情性。当你把这首歌完完全全听进去的时候，你会因为他的歌曲而难过，你会因为他的歌曲而开心的时候，我觉得这就是一个好的作品。我
我觉得你现在说话都有点像唱 rap， 带着我的坚定，相信我的爱情的那种，你说话也有一点说职业病，职业病。我想问一下，冠军，之前都拿了那么好的成绩，有没有想过说，那个参加黄金一百秒，万一今天拿的不是冠军，这会不会？不会不会，其实我来这个舞台最主要的目的是让那些喜欢我的人能够看见我，因为我知道我现在有一定的喜欢我的人的量嘛，但是我很久没有给出一些他们很满意的东西了，所以我这次来的目的就是能让那些喜欢我的人看到我还在坚持，我还在一直坚持我的梦。好，那既然说到这儿，那我们就很放心的，没有压力的给海生看一下他的成绩。96分，96分，哇，目前排在第一位。祝贺海生，请到台下暂时休息。哦，谢谢，加油，一会儿见。有请下一位选手，90后李思雅抢占先机。Welcome to my world. 不断流动，所以要把它交在手心。错的答应过的话，这才叫言而有信。时间的价值当然是大过黄金，一百秒细雨也许就会在头上降临。这一段是要陪你共度，听过我们来自不同路，这片土地我们共住，没有一个会是冷血的动物。说的也不算多，当然他空的就是犯错，做要停下思考去探索，我没有让时间不闪烁，没必要说的多抱歉，对得起过去谁都会是焦点，别再沮丧露出笑脸，这些泡泡火焰你早晚变得耀眼。谢谢，掌声欢迎李思雅。思雅大家好，欢迎欢迎。现场的朋友大家喜不喜欢？来，3、2、1，还是我们首先投票。今天晚上的第一位女说唱歌手。好的，请现场锁票。思雅可以自我介绍一下吗？ Hello， 大家好，我是思雅，李思雅，我来自广东，然后我是一名在英国上学的留学生，然后现在也算是回国，也算是创了个小业，然后算是一个创业小青年这样子。对，你是在国内的时候就开始喜欢说唱，还是出国留学之后？其实我出国出的非常早，我是从中学开始就出去了。我当时是看到一个舍友，他有一天就是播了一个很好玩的音乐，我觉得怎么唱的那么快，但是他又其实可以很真实的表达自己的想法，然后所以我就突然间就喜欢上了这个文化。对，刚才那个抢占先机的那首歌，它的灵感来自于黄金一百秒的那里。我听到这个题目的时候，我第一时间会想到我小时候学过的一句很出名的话，叫做一寸光阴一寸金，寸金难买寸光阴。小时候是耳濡目染，但是其实没有人很多去想太多它，就是它背后的意义是什么。它其实是教会我们去珍惜时间，然后去为了自己梦想跟目标，然后去努力去奋斗这样。别看是99年啊，小姑娘其实这个作品当中很有思想。其中一句歌词我印象很深，这个100秒说长不长，对不对？对。但是如果什么错过就是犯错，其实我们生活当中都是啊，歇一会儿歇一会儿挺累的，反正我没浪费很多时间，但是其实积少成多，我们把很多碎片化的时间拿过来利用的话，看书啊还是学一门技能，其实通过一段时间的积累会发现会有很大的变化。对，我听说在国外你留学的时候还有一件事很有意思啊，赚到人生好像那个音乐的第一桶金。那个是挺好玩的，就是有一次在外面我的签证卡突然丢了，我的朋友都走了，然后就剩我一个人在那里，然后我在想怎么办呢，然后我就走到一个广场上面，里面有大概10000多人，然后那个广场里面就有个人在那边卖唱，然后我就过去了，我说我能不能加入你，然后他就说啊，那你小姑娘你会唱歌吗，然后我就说 OK， 然后我就给他们唱了一首中文歌曲。反正就当地的朋友没有听懂嘛。对对，唱我什么意思，然后这是什么语言。然后我就说是中文歌曲歌。然后赚到了那个钱可以去补那个签证。对对。
我发现国外特别喜欢我们中国文化。是是是，所以我现在就是目标之一也是想要推崇我们中国文化。对，好，那思雅同学是目前为止我们黄金舞台上的第一位女说唱歌手，她会在今晚的第一轮比拼当中抢占先机吗？我们来看一下思雅抢占先机的分数。89分。谢谢。89分，李思雅目前排在第二位。希望你加油。嗯，一会儿见喽，加油。好，有请90后的马玉倩抢占先机。我和我 homie 都是来自四面八方，来到这里不是来看鸟语花香，带上我的保持自信毫不夸张，当你看到我在舞台闪闪发，听到我的音乐，这里面都是我的心血，不要再假装和我亲切，那个等待着被我超越，要展现最好的态度，让你们一直更爱住，这感觉对你有羡慕，就像是在空白铺铺说唱里面的怪物，别吵了快点打住，什么我都不在乎，要达到新的高度。哎，男女老少都没关系，有才华会受到赞誉，毫无保留不要谦虚。哎，百般听到你参与。哎，这里它就是黄金100秒。哎，帅气的表演一个不能少。谢谢。谢谢马玉倩，欢迎来到黄金100秒。你好。谢谢。主持这期节目，说实话我压力很大，因为对说唱没有那么了解，我一直内心就是是抱着一种虚心学习的态度，但你刚才一出场一唱，我突然就有自信了，我这说唱也挺简单的。哎哎哎哎，然后我就想跟你学，我说你这一段肯定是特别简单好学的，但是我发现其实你这段说唱其实还对节奏变化特别多。对，刚开始开始的时候，他那个节奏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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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后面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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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研究。所以我来评价一下，就是我们稍稍上了一点年纪的朋友，就是像那阿姨那表情，厉害了，这样，听不听得懂，刚才我们选手也讲了，说唱最重要的是共情。对，在他的情绪表达当中，我们有没有受到感动或者鼓舞，那接下来就是看大家体会的时刻了。来，3、2、1，请为马玉倩投票。请锁票。其实我挺想问，就是第一个环节当中，我们让每一位说唱的歌手要根据我们这个节目的性质风格，或者说就是看黄金100秒这几个字给你激发灵感进行创作，你觉得当时你的创作方向是什么？这首歌就是一个是我们节目的这个口号，就是是金子总会发光嘛，所以我词里就写了我自己啊，我觉得我就是金子，然后我准备好了，我来到这个舞台我就在这儿闪闪发光，自己的体会。对对对，然后第二个方向是就是我觉得我们节目的包容性比较强，就是男女老少只要你有才华 OK 都可以来参与，我给你提供舞台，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好的一个平台。对，这真是包容的百姓的舞台啊！对，真的啊，而且包括我们尝试面对的观众都不是以前你们这个圈子里面的最懂说唱的那些观众，其实也是一种挑战。嗯，对，是的。其实我也挺想就是真实的采访一下，比如说刚才那位阿姨，您作为这个长辈嘛，听这样的年轻人喜欢的东西，你当时的感受是什么？因为我感觉这个可能是他们年轻人听的，但是他们那里面也抒发着自己的一种感情，还带着一种欢乐，我这种比较喜欢就这个音乐的点子，但是里面的词呢我听不清楚。没事，阿姨，现在就给您一个这个现场这个答疑解惑的机会，您哪地儿没明白我们现场给你解释。哪句没听的我再唱一遍。他就说这个就是这个黄金那个100秒的这个舞台的这个话我听清楚了，但是那个后面接着两句我就不知道是说的是什么。
哎，这里它就是黄金一百秒，哎，帅气的表演一个不能少。哎，这就听懂了。对对哎，稍稍慢一点就听懂了。谢谢阿姨，也谢谢马玉倩给我们带来的抢占先机的表演。嗯哼，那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马玉倩这一轮的表现会获得多少分，请看大屏幕。88分，八分，所以可以排在第三位，成绩还不错。好，祝你好运，玉倩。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有请今天的最后一位选手，00后的申哲琪抢占先机。搞怪的弟弟，三年前没想过现在的境遇。搞怪的弟弟，还没走起来的生活要继续。我们的秘密，生活的道路上没啥子捷径。不让的奇迹，输了的场都毁了就。各位妈，我上电视了，但我找不到你买的盖子了。找和我床底过寄过快递了，赶在我上台前一定要寄给我。喂爹，你工作要忙点，点表告诉我现在参加黄金一百秒，我提高比赛难度和收视率，钱不拿来变现，换成黄金做的 jewelry。以前看不起我的人，现在主动找我做生意，真的很滑稽，刷炸鸡识破你的小把戏，抓着他的把柄，他那些火了，你忘我清了，我找王者了，跟我来 battle， 不要怕输了，爸爸都顶满，把你给出了，因为们永远是我打的，根本就不需要解释。看你个人一米，不要全是做鳖子。是金子总是会发光的，再大的舞台不会慌的，桌上都把交易哭泣，男孩从不哭，这是我装的。我的牙齿是镶金的，我的脖子是镶金的，我的全身是青筋的，我的全身上下亮晶晶晶晶。哎哎，把钞票，让我们欢迎5号选手申哲琪。来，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大家好，我是来自贵州贵阳，然后中国传媒大学的申哲琪。叫师姐。师姐好。叫师哥。师哥好。哲琪，你是哪一级？我是19级的。19级。叫师叔吧。师弟表现那么优秀，来，师哥亲自给你拉票，来投票，投票。谢谢谢谢谢谢。好，请锁票。感谢师哥师姐，没关系啊，但是我觉得真的很骄傲，我的小师弟很优秀，而且他的这个说唱非常有自己的特点，大家听出来了吧，他这种应该叫方言说唱。对，这种方言说唱是算不算说唱本土化的一种体现？我觉得是的吧，因为我们那边说的话都叫西南官话，他是没有平翘舌的，你在说唱的时候就更放松一些。对对，他就不用字正腔圆的去读每一个字，所以说我就能够更丝滑的表现。话说回来，今天是咱们说唱的主题啊，能给我们用最短的几句话来介绍一下你的创作思路吗？首先我没有上过电视，所以说我想把我上电视了写进去。然后第二个，我很感谢我爸妈，他们支持我做这个事儿，所以说我要把他们写进去。第三个，我要感谢我自己，就是坚持我自己的爱好，所以说我会把我自己写进去。就是说唱其实也就可以像是这个写日记一样，就把自己的心路历程完全记录下来就行了，通过说唱的一些方式，对不对？可能普通的表达这件事得说6分钟，他60秒就可以唱完了，对不对？我觉得哲琪啊，特别有台缘，这一上来特招人喜欢，就是可能年纪大这看像自己家的孩子一样，年纪小的一看像邻家的哥哥，他很亲切啊，这是你最大的一个优势。那你未来打算真的要做这个说唱歌手吗？我准备坚持这个爱好，直到他有一天能够养活我自己。那有没有其他的梦想，或者是未来想要做的其他的事情？其实我也特别喜欢设计，还有画画。对，我也是经历了艺考嘛，和师哥师姐一样，就是寒窗苦读过来的。就是如果以后不能就是作为一个说唱歌手的话，我也希望用我的专业知识能为这些正在起来的这些说唱艺术家们，为他们服务，让他们就是能够拥有更好的视觉，更好的 IP， 来打造他们整个完整的人设。我觉得这样才是一个完整的rap star。 对，哇哦，说唱星星，非常好，很喜欢你的表演，也祝你取得好成绩啊。好，那接下来把我们第一回合抢占先机的所有的说唱歌手重新请回舞台，有请选手上舞台。我们来看一下最终的排名情况，请看大屏幕。排
在第一的是赵海生96分，排在第二位的是申哲琪95分，排在第三位的是李思雅89分，第四位马玉倩88分，排在第五位的是袁维85分。你们的排名情况直接决定着第二环节你们的出场顺序，所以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进入今晚的第二个环节，急流勇进。接下来就进入到了我们第二个环节，急流勇进。要特别强调一下，我们这个急呢是急性的急，流是留下的 留，所以接下来这个环节当中呢，对五位说唱歌手要进行即兴创作能力的考核，而且在这一回合结束之后，现场将要淘汰两个人。对于我们现场的20位黄金观众也是一种考验，因为在每位歌手即兴创作的过程当中，也请大家认真听他们的表演风格以及他们的唱词，在选手演唱结束之后，请给他们打出相应的分数。特别强调，我们五位歌手现场的即兴创作是在同一段伴奏之下。首先请听一下我们的伴奏风格和节奏。接下来呢，将在大屏幕上显示5道题，由从高到低的顺序盲选这道题。对，其实每道题就相当于一个命题的作文，分数最低的排在第五的将会要第一个进行表演。没错，所以说留给他创作的时间几乎没有。接下来大屏幕请显示我们的5个编号。第一位赵海生，我选择5。5号，赵海生选的是5号。我们看一下他的命题是爸妈听我说。那下面是申哲琪，4个号码你选几号？我选择2。2号对应的题目是写给30岁的自己。接下来是排在第三位的思雅。那我选3号。3号，我们一起来看一下3号的命题，正确的努力方式。好，接下来马玉倩来选择。我选1号。1号的题目是克服社交恐惧。还挺有现实意义的哈。最后一个袁维，就是袁维的。选择4号。我们来看一下，快乐天赋还蛮适合你的哈。好，由于袁维排在第5位，所以接下来首先有请你应战，来，开始60秒钟的即兴创作时间，计时开始。来点不一样的，你们没有听过的版本哈。告诉我的爸爸和妈妈，我现在很开心。告诉我的爸爸和妈妈，我很有激情。站在这个舞台的台上，我感到心情非常的愉悦，所以现在想不出词语，但我心情还非常的音乐，用旋律代替我的词代表我发挥。我的快乐天赋在这里，不用不用洗点。我现在想在这里踏个步来表现，我现在非常的快乐。现在我倒数5个数，我们有请下一位选手。有请2号马玉倩。在公共场合社交好紧张，一有陌生人靠近真的心好慌。虽然每次出门之前也会化好妆，但是就是不是只能别人的眼光。我害怕被讨厌，有些事太表面，能见却很少见，能见却很少见。其实我也有点焦虑，担心自己不够好看所以焦虑，但是陌生的人根本不会注意你，最最关心的人最终还是你自己。要拥有被讨厌的勇气。要经常给予自己鼓励。不自信时你要努力。要变成完美主义。好，接下来有请3号李思雅。
哎哎哎，从西边回国，我算从 West Side 归来，扎根地下，往地上未来充满期待。现在我站在这里 ，All eyes on me， 不止观众和 rapper， 还在电视机里 ，Yeah。麻烦大家把 C 的名字记好，用 freestyle 作笔在你心里留下记号。我快乐的源泉不是代名表，写给三四岁的自己，不要太计较。是否找到自己想要的宝藏，成为街坊邻居嘴里的榜样。我快乐的源泉不是代表藏，写给三四岁自己，不要太计较。别再卷了，别再卷了，不需要黑眼圈，也别怕被谴责。又在和谁较劲？社恐的你被演了，别忘记喝上一口快乐的可口可乐。Yeah， 来吧，师弟，深哲吉。Yeah。我30岁应该过得比现在要好一点，我就随便说点。我写给30岁，我写给30岁，我写给30岁。我写给30岁的自己，30岁的我可能会笑得无法自已，因为那个时候我有点钱了，已经不用卷了，我可能也结婚了，已经不用钱了。30岁的我在格莱美上摆了个 pose， 但那个可能是我无法实现的梦啊，因为那个时候我有点钱了，也我还想给我爸妈再买套大别野，这一切的一切都只是幻想。如果现在不努力，一切白给。但我希望我那时候还在做音乐吧，我希望我的音乐能够被更多人听见吧。我所说的这一切可能都只是废话吧，但我所说的废话只是我想说的吧。如果你们觉得好玩的话，就给我投票吧，谢谢。真的是燃烧了这个舞台，好棒啊！你30岁的愿望，哥40岁还没实现。接下来就是我们的一号选手。OK， 然后老师，我想玩一些不一样的东西。然后我觉得这个东西是即兴，那我想请哥哥和姐姐对我的这个题目"爸妈听我说"有没有什么关键词？我会在 freestyle 里面带上它。哎呦，如果说我们两个人提的话，好像有点像之前有串通的嫌疑。来，现场观众。对，现场观众。OK， 就是那位50后的那个大叔，你提一个关键词。希望他过得好，希望他过得好。OK， 然后还有吗？还有吗？这边给阿姨一个机会，好不好？这边给阿姨一个机会，这位阿姨。希望你爸爸妈妈早点抱上孙子。抱上孙子 ，OK， 这就是关键词。过得好，抱上孙子啊！ Okay. 那我们就60秒钟倒计时开始。耶耶 ，OK， 耶耶啊。可能我小时候比较调皮，我惹祸早，但我知道爸爸妈妈希望我过得好。可能我在未来会有桩很美的婚事，然后在某天会给你们抱一个孙子。我还要努力践行过程的赌气，我不会赌气，也不会在乎理想主义。他们都想要这种的感觉，都在这里随便的走起。你们也能看到这把的麦克风就一直都在我的手里。哇，这中的 flow 他们都永远听不够，所以我的面子在台上也永远坐得厚。我想要每天都能躺在家里的沙发，然后每天都能够想念天上的妈妈。我知道她会一直看着我，会一直看着我一步一步的更加活啊。我想要把这些都书写，然后感谢台下的叔叔还有各位姐姐啊。这就是我，我希望有一天能活得像狂虎。 OK， 谢谢各位。厉害了，太厉害了，真的是。我觉得不仅是对于我们舞台上的五位说唱歌手的考验，我觉得台下观众投票的考验比他们刚才这个应战压力还要大。重新回忆一下，5、4、3、2、1，他们的表演顺序，根据他们刚才每一轮的表现，给出对应的票数。先就刚才袁维的表现投票。请给马玉倩投票。请给李思雅投票。请给申哲吉投票。请给赵海生投票。好，请锁票。来吧，刚才这个现场 PK 的这个过程很激动人心。咱们也想
随机采访几位观众，听听大家看了这个回合有什么感受。来，这位朋友，我特别欣赏就是这个旁边这个穿白衣服这个兄弟赵海生。谢谢海生，你确实不一样。你的音乐很丰富，而且呢节奏感语言都特别好，这就是一个成熟歌手在舞台上的完整的体现，非常棒。好，谢谢观众。还有刚才看这位穿蓝裙子的大姐举手啊。那我刚刚我也临场，我自己这种感觉，唱一段和这个说唱吗？唱一段。你想挑战说唱吗？我没有啊，热烈欢迎啊！我试一下，好吧？可以。就是比如是何日君再来吧。如果你要是说唱的话啊，好。好花不常开，好景不常在，愁得解笑眉，泪洒相思带。好，那就唱的话就是，好花不常开，好景不常在，解笑眉，泪洒相思带。第一次接触，哎，不错，可以第一次接触，从这个开始，我就是一个好的起点。是，所以我觉得说唱很好，很活跃。所以以后这位姐姐也要向这个说唱界进军了啊！谢谢，请坐。我目测了一下咱们现场的20位黄金观众，我负责任的讲，应该没有职业的说唱歌手，但是我觉得有一个人呢，他未来是非常有可能，而且有这方面的条件成为说唱歌手，就是穿着那个一身黄大褂的这位相声演员。这个说唱其实和曲艺演员的这些什么贯口基本功啊、绕口令啊，还是有相似之处。你看你这个发型和我们海生也没差多少，都一个微波炉里边炸出来的。其实跟我们那个传统曲艺当中的一个数来宝啊特别接近。要快的节奏其实也可以尝试一下，可以按照那个说唱歌手那种语气就这动作来点音乐尝试一下，来配上音乐，还是刚才那段。喂，哎，我在这儿呢。哎，好。哎，初九寒天冷风嗖，转年春打六九头，正月十五龙灯会，有一对狮子滚绣球。三月三是王后娘娘的蟠桃会，大闹天宫可孙悟空就把这个仙桃偷。五月初五端阳日不得玩蛇，许仙不到头。七月七传说的是天河配，把的牛郎织女泪交流。八月十五云遮夜，月里嫦娥犯忧愁，了要说愁净说愁，唱着一段绕口令，名字就叫十八愁。音乐它是放自己的，你的说自己的，是是是是，两个人都毫不相干。是，我要跟他的话我就死了啊。谢谢啊，请坐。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二轮急流勇进的总分数。排在第一位的是赵海生96分，排在第二位的是申哲琪91分，排在第三位的是马玉倩85分，排在第四位的是李思雅84分，第五位的是袁维78分，啊，有点小小的遗憾。袁维今天是很吃亏的，轮轮都是他第一个上来。虽然说这个规则说是有点小小的残酷，我们可能要和两位优秀的说唱歌手说再见，但是就通过刚才这个现场的即兴考验也足以证明他们的实力，让我们把掌声送给他们好不好？看好你们明日之星，继续加油好不好？谢谢再见。还是有点厉害，我倒是不是说对冠军多那个，我歌没唱完，还是有点就想把歌唱完，对吧？还是就很遗憾啊，因为我当我知道可以来这个节目的时候，我是很开心，我是想说我要把大招留到最后，结果没有把大招使出来，非常惨痛。亲爱的朋友们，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黄金100秒，接下来就进入到了我们终极比拼的时刻，名字叫黄金100秒。因为大家知道我们前两轮呢都是在特定主题下给我们这些说唱歌手60秒钟的表现时间，最后一轮要给这些优秀的歌手一个完完整整享受黄金舞台的机会，而且这一回合我们不附加任何的条件，他们可以任意的
去抒发自己想要表达的主题。那由于海生是排在第一位，所以你首先来选。我选择第三个出场。好。哦，我选择第二个出场。你们好歹真的是。玉倩，我没有猜错，你应该是第三个。没关系，我的是最炸的，就是我来开个场给大家。好，接下来有请马玉倩做准备，加油，期待你的黄金一百秒。接下来我们第三轮的比拼正式开始，首先有请马玉倩做准备。这个一百秒的歌曲叫 I'm Who I Am， 就是我有我定义，主要就是希望每一个人能够勇敢做自己，然后不要被各种标签所禁锢住，然后 keep real。我穿上帅气的裤子，身上挂着印花，人各种颜色的花瓣，他们偶尔会扎，不在乎他们的眼光，身边人或其他。I'm who I am， 傲不千里激发，我可以拿着原料画出一个新世界，穿你涂的脸色变得变变新境界，没有名字条理也能称霸异世界。我随口说出来的段子好真烈，是个超人，行走路上穿搭的秀，都别人不能理解心情糟糕的臭，有强大的后期让你穿过宇宙，身临其境的感觉。啊，我穿上 hoodie， 他们感叹 boy， 遥远的过年的潮流引起他们妒忌，做团队的助理，趁机不被出席，不需要任何的表情，毫无优点。I'm who I'm who， 已经坐不住，蓝色代表赞誉，代表我的 show。I'm who I'm who， 才华藏不住，紫色代表青春连接我的 feel。I'm who I'm who， 已经坐不住，蓝色代表赞誉，代表我的 show。I'm who I'm who， 才华藏不住，紫色代表青春连接我的 feel。我根本不想活在别人眼里，是完美或者是不注重身材的管理，将衣服戴上然后再次将衣服卷起，这就是我的 feel。 那么你的 bro 继续 keep real， 状态最佳，保持最好的状态，你说对吧？听你心里话才能灵感最佳，自己内心的态度。 I'm who I'm I'm who I'm who， 已经坐不住，蓝色代表赞誉，代表我的 show。 I'm who I'm who， 才华藏不住，紫色代表青春连接我的 feel。 谢谢，请投票。请锁票。谢谢马玉倩。接下来即将登台应战的是我们的师弟申哲琪。对，他的一百秒当中会带来什么样的作品，让我们拭目以待。这首歌其实把我现在没有的，但是我想得到的一些东西我都给他写进去，给自己立下的一个目标。对，I don't know， 哎，哎 ，I don't know， 哎，哎，喂 ，My check， My check， 啊啊啊啊 ，Yeah， 哎，啊啊啊啊啊啊 ，Yeah。哎 ，shout out to dripping sauce， unrestrained member， love y'all。Yeah, let's go， 双门跑车专辑做成项链，老天赐予我的天赋把它换成钻戒，明天醒来第一件事发布我的唱片，你看电视演完我是嘴里嚼着拌面。 Making good music 就像 cool music 在半夜，这是 cool music， 学校的 homie 都很团结，你娃输不起，我比你厉害装没看见，到快播站上舞台，我是掌柜从不甩手，分个踩个八斗，台下踩起了头，我台下踩起了头，要影响出 pretty 才对得起 grandma 夸的 high go， 要影响出 pretty 才对得起 grandma 夸的 high go。 OK let's go， OK let's go， 你输的原因都把对方 KO， 你输的原因是当我开了口，见我神内云州，你先不够我这还有 Better pass Better 快乐快乐精神的尊重，看着美靠近生命，开播多的游泳，有一点心得的座右铭，做我的座右铭，想再打全明星，我感觉一点不费力。哦，有人挡我的戏牌，那么高在身内，当我主力把我地踩，可能觉得有点不让他们听不懂。不服我的兄弟，我说随时欢迎你来，我说你们一起上，你们全部都不行。In the industry， 我就像这点高不行。我说你们一起上，你们全部都不行。In the industry， 我就想，yeah， let's go。谢谢申哲琪，请投票。请锁票。嗯，谢谢申哲琪的表演。嗯，接下来我们的挑战继续，下面登场的是赵海生。
这首歌写的是我做说唱以来的一些经历，不是每次选择都会那么完美，但我不后悔，我的路才刚刚开始。我选择离开学校，我知道学校外的事在学校无法学到，不到三年时间收到的捷报，如果你问我怎么成功，成功没有诀窍，天生的叛逆，我不想看人脸色的爬过一座山再看到下一座的险恶，哭诉的舆论都带着我点射，不在乎他们是谁，我早就名声显赫。My man，你怎么那么恨我，很久都没有联系，有很多问题问我过得怎么样，和你有什么关系，我的社交圈子恨我，就是对你电话关机，别再管鸡汤，人人会有起落的 bro， 我在高处看你为你圈子挤破了头，觉得自己失败你就只能失败，而我打开一张通通再来表演飞机是我的笑。那段时间我快疯掉，老彼此以为这是我的中药，活在节奏里不用考虑功效，灯光舞台流量通告，我开始一度想要决定自我怀疑，选择逃避他们拿起相机逐渐自卑，导致了我躲着杀人踩在我的头上，需要都成我找了，等等，这些都是我的，我会在乎你给的那些面子全都太过表面，被我揉碎然后当成垃圾，低调的态度让我回归现实，站在制高点上大言不惭，说把姿态压低，别告诉太早成为我会自甘堕落，难道你没有见过在冬面的蛇吗，你的夜里清楚我在录音棚里跳舞，这是区别，虽然我们都是为了活，这可怕你的天真就叫你刷的月，打开宝藏像是海盗船长来自加勒比，试试品再多钱，如今我也可以花得起，成功就要远离多行，因为待会杀了你，如何做好每个选择，看见瞄准利益的标靶，无情的言论抨击你还在肆意的敲打，早就接受那些信念没有利益的招法，比你爬的人都出不了马伊琍的潇洒。谢谢，请投票。下面有请进入到第三回合的三位选手登台。接下来，我们用一种特殊的方式来揭晓今晚的答案。我们看到了，里面有一个闪闪发光的、沉甸甸的黄金一百秒的冠军奖杯，另外两个也非常精美的黄金奖章，是要给予第二和第三名。妮娜，请先拿出一个奖章，好不好？所以我们先揭晓的是今晚的第二名。今晚的第二名是，来。三、二、一，请看大屏幕，马玉倩92票，祝贺你！是，因为我觉得我的舞台绝对是现场那个，就包括我的舞美，我觉得老师设计特别棒，我觉得那个整体感觉，我觉得第一没毛病。来，接下来第三名和冠军，他们的答案分数将同时揭晓。我们一起来期待今晚的冠军，会是赵海生还是申哲奇？让我们拭目以待。来，全场一起，三。我叫赵海生，然后也可以叫我任何你们想叫的。现在这些新人就是能力也都挺强的，我淘汰了就淘汰了，我还年轻，还有机会。我是申哲奇，然后你们也可以叫我快 boy。我觉得是一个反差很大的一个体验。哇，太奇妙了！一，祝贺赵海生获得冠军，同时也祝贺我们的师弟获得了第三名。好，谢谢师姐。其实应该说祝贺三位啊，都非常的非常的优秀，而且今天其实五位登台都给我们留下了不一样的记忆，不同的精彩。再次感谢各位，谢谢我们优秀的歌手们，谢谢你们，谢谢你们，继续加油。这里就是我们的黄金一百秒，在节目的最后再次喊出我们的口号，用最棒的才艺征服观众，用最强的信念挑战自己，黄金舞台唱出精彩，吃金子，双快发光。正在看节目的观众朋友们说吗？感谢那些一直还爱我的人，我也会努力不让你们失望。老爸，我爱你。
我做的音乐呢都是比较正向的，所以我希望我的音乐可以带给更多大家正能量的东西，所以也希望大家多多去听我的歌曲。就其实我觉得包容性挺强的，而且氛围也很好，大家都愿意去接纳这个文化，我觉得是很好的。对，如果有机会的话还会再来参加我们节目吗？来啊，各种有梦想的你们快点过来这个节目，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可以让大家圆梦的一个机会跟舞台，所以赶紧来参加。 Yeah。